来了，来了，哥马上带你穿越了啊！小时候我们都想长大，但真长大，我们又想回到小时候。这辆从古城开往复兴门的时光列车，处处体现了首都轨道交通发展的印记。复古的绿色座椅是父辈们的记忆，而1980年代的车厢让我想起了儿时第一次去石景山游乐园的快乐。车窗外的灯光稀稀疏疏，恍然间又到了该下车的时候。